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燕硕。这次来到了位于大直的若餐厅，也是米其林2星的餐厅。这季推出了环游世界共13个国家的菜单，总计28颗米其林星星的飨宴，让疫情期间没办法出国的大家可以体验世界各地不同的料理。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这次的餐会吧。首先一进来会看到桌上有一本菜单，这里面有13个国家的明信片，这明信片是可以使用的，也可以带回家做纪念。在开始餐点之前呢，来了一杯若跟田园香合作的法式澄清鸡汤，味道很甘醇，带点木炭香气，也是他们有在卖的产品。这一次还有3种不同的 pairing 可以搭配整套的菜单，有茶类、红白酒跟无酒精的调饮可以选择。我们的 white pairing 就是我们49是会来大家来环法，全部都是用法国的酒款，会用很像在环法赛的那个自行车赛的方式。左边圆形的就是我们的 tea pairing， 开兰茶行的茶叶呢来做一个就是安排。正方形这一块呢就是无酒精的。第一道菜先到了美国旧金山的 Manresa， 主厨生活在加州，非常热爱运动，也很喜欢健康的食物，想要打破大家对健康食物不好吃的这个想法。这次用了综合的谷物搭配杏仁瓦片的做法，里面还有羊奶的夹心，香脆的口感，还有羊奶的浓郁，就类似谷物与牛奶的配搭。这一道也是它的餐厅的一个招牌的开胃菜，来让大家可以来先开始就是做一个开胃菜。第二道菜来到了西班牙，这间餐厅叫 Mugaritz， 米其林2星，也是德国世界前10名的餐厅。主厨非常擅长分子料理，喜欢将食物解构再重组。这道菜就像是一幅百花齐放的画布，使用中卷打成泥，搭配不同的食用花和石螺，吃下去没有太多的口感，视觉大于味觉。第3道菜来到了香港 Amber 餐厅，是这次离我们比较近的国家。主厨的料理现在做了不同风格的转变，减少使用人工的调味以及动物性的油脂和淀粉。这道菜使用了生蚝搭配日本的醋菊来代替柠檬，使用海水来调味，在上面撒上海苔粉，综合了鲜味与酸味的组成。这次一样有搭配若的招牌面包。第4道菜来到了英国伦敦，也是我前阵子去吃的 The Clove Club， 今年也在世界50大的榜单之中，改编了英国著名美食 Fish and Chips， 使用了沙丁鱼醋腌过后，在表面上划刀，让口感更好。再用鱼沾上英国伍斯特酱汁做的美乃滋，搭配上旁边的炸马铃薯片，最后附上了一碗沙丁鱼骨和威士忌熬煮的鱼汤，让你可以冲掉口中残存的油腻。沙丁鱼呢，在英国也是一个大家比较不重视的鱼，因为它很小只，刺又多。示范一下如何使用这一道 Fish and Chips。鱼肉沾着辣酱之后，放在薯片的上面，这样一起吃。沙拉嘛，因为它是用蔬果料理，也像是有番茄、日本的洋葱跟灯笼果，非常清爽风味。所以我们用这支粉红卷去搭配，利用它的本身淡雅的莓果香气来做搭配。第5道菜来到了瑞士，这道菜可以搭配菜单上附上的明信片，可以让你一秒到瑞士的感觉。这间餐厅呢叫做 Charlotte Scheinstein， 餐厅是一个小的城堡，望出去就是阿尔卑斯山。这道菜就是他想要带你们进入到他的后花园，很多的蔬菜、蔬果，然后很缤纷的颜色，来展现食材的自然之美。使用南美洲 ceviche 的调味，简单的烹调方法，搭配灯笼果和番茄，还有腌制和烤过的洋葱，附上葱油跟辣油提味，味道和食材稍微单调了一些，但整体摆盘颜色缤纷，是道清爽开胃的料理。第4酒会比较多一点咸咸的那种味道，矿物感跟它氧化型的那种坚果白花的香气。第6道菜来到了德国柏林，主厨非常喜欢使用亚洲的调味和手法，被誉为德国最会料理东方食材的主厨。这道料理也是使用泰式的调味呈现，法式的摆盘，但入口却是浓浓的亚洲风味。鲈鱼和鱼子酱，底层酱汁是鱼露和烟熏的柴鱼熬制而成，搭配上西谷米、小黄瓜和泰式的鸟眼辣椒，确实是很有亚洲风格的一道菜肴。这道菜搭配09年黄酒也是意外的合适，带有点酒香和海鲜的甜味，有点像是中式料理里面绍兴酒与黄鱼的搭配。第7道菜到了南美洲的秘鲁 Central， 是我非常想去的一间餐厅，极具特殊的料理风格，使用非常多当地食材还有原生种，以海拔的高度来呈现秘鲁的料理，连食人鱼也会出现在他们菜单之中。
一上桌就可以看到这道花团锦簇的南瓜料理。从下往上捞，可以发现有许多不同种的东西在里面：南瓜、酪梨、海胆、甜虾、秘鲁辣酱，还有甜虾汁，搭配上面的南瓜片，产生许多不同层次的堆叠。第8道菜来到了日本，也是一间米其林3星的餐厅，使用了日本的鲜台米，呈现日本人最重视的米饭料理。这道菜是鲍鱼炖饭，里面有鲍鱼、乌鱼子、松露3种珍贵食材的展现，还有百合增加口感，和紫苏花可以增添些许的香气。第9道菜回到了台湾，是 RAW 所呈现的料理。鸭肝用蜂蜡的方式熟成，让鸭肝的味道更浓缩，类似蜜蜡乌鱼子的方式运用在鸭肝上面。奶油煎过的面包呈现出不同油脂的香味，搭配上开兰茶行的红茶，使得油腻感降低许多。这一杯的话会搭配到2道菜，第一道会是像是有一点地中海风味，它带一点2级大地的味道的。这把是第5把，川口。第10道菜来到了意大利，是一间由游泳池改建而成的餐厅，搭配上明信片上面的介绍。餐厅紧邻着加尔达湖畔，与湖边没有任何的距离，有海鸥和船的停靠，让人可以更了解当地的环境。而餐厅所呈现的这道板鱼 Q 弹的口感，加上外面一层绿色节瓜的酱汁，铺上葡萄，带有不同的酸味，还有罗勒、万寿菊的香气，是整套菜单中我最喜欢的料理。第11道菜来到了英国的诺丁汉，这道菜和前面料理不同的是，这是主厨特别为了 RAW 这次餐会设计的这道鹿肉料理。它用了秋天的一个元素在里面，会有我们吃到的椰味、菌菇，上面这一层薄就是用菌菇跟松露来制作而成。底下就是我们今天会吃到的一味鹿肉塔塔。意象是黑色的帘幕，代表着现在的疫情。而打开之后的缤纷感是代表着雨过天晴，疫情结束之后的景象。鹿肉用了3种不同的方法呈现，有生的和熟的口感。这道是最后的主餐料理，但其实我个人觉得比较像是前菜。第12道菜又回到美国旧金山 Bennu， 非常知名的米其林3星餐厅，料理风格非常多元，借鉴西方烹调技法与亚洲的风格，做出独具一格的风味。主厨呢，他是来自韩国投里里，我们这套菜单里面最花时间的一道。首先，它是要先做一个发酵牛奶出来，这个牛奶呢，它要再把它做成了cheese，有点像那个奶酪的口感。旁边的焦糖酱呢，它除了有焦糖的香气之外，它多了一个泥煤烟熏的味道。这道甜点是奶酪跟泥煤组成的料理，口感不是软嫩的质地，而是带有点 Q 弹的口感。要自己发酵牛奶，找寻泥煤，通常看似越简单的料理，其实才是最复杂的一道。第13道料理也是今晚最后的一道料理，来到了美国纽约 Eleven Madison Park， 是米其林3星的餐厅。这间餐厅也曾经得过世界第1的殊荣，而最近餐厅也转变为蔬食精致料理。这次甜点呈现是薰衣草加牛奶的冰淇淋，淋上蜂蜜，搭配蛋白霜和脆饼，是非常经典的组合。他小时候晚上睡觉前，妈妈都泡一杯蜂蜜牛奶给他。而且在瑞士、在法国呢，他们的蜂蜜牛奶不煮完之后呢，他们还会再插一支薰衣草，所以会有个安神的作用，就是他们会让小孩睡前先喝一杯，所以对他们来说是一个很温馨的回忆。结束了今天的用餐，觉得是一个非常棒的体验。因为疫情的缘故，让大家出国的机会都减少了，能够有这个餐会，让大家可以在台湾就品尝到世界各地不同的料理，背后需要许多人的支持，还有团队的参与，才有办法完整的展现。用餐完后也买了 RAW 限定版巧克力，包装内有一块巧克力和一本杂志，集结了12个餐厅不同的口味，每个城市都设计出属于自己的独特风味。